闲下来了。没事闲的正找茬呗，找事儿，一天找点气声呗，走过去呗。那只能走过去了。也许是因为对沈宁的爱，事儿甭搭理他。很快，单伯言就不生气了，因为沈宁爱吃红烧肉。为了让沈宁开心，单伯言决定回家前去买点肉，亲自下厨给老婆陪做。单伯言告诉我们，沈宁是个刀子嘴豆腐心，每次一哄就好，一顿红烧肉什么气都没有了，得罪人，所以他一点也不担心。我以前老骗他。回到家后，沈宁的气并没有消，也许是因为两人刚才的争吵被我们看到，沈宁觉得有点不好意思，就进了卧室休息。单伯言扎进厨房，开始准备晚上吃的红烧肉。饭做好了，单伯言去叫沈宁吃饭。Hello， 赶紧快吃饭，饭熟了。爷爷，赚钱，快快快！看着老公给自己亲自做的菜，沈宁的气似乎消了一半。饭桌上，单伯言再次向沈宁保证，这次真的没有骗他。告诉你啊，这次我原谅你，你要真骗我，我告诉你，绝对不原谅。虽然看到的是两人的争吵，但是我们能明显感觉到两人之间即使争吵也充满了浓浓的爱意。这时候单伯言接到一个电话，您吃啊，不知为何接个电话，他跑到了厕所去接。哎，这睡着。最近他经常鬼鬼祟祟的，以前两人之间非常的透明，但是现在却变得越来越陌生了。也许是因为我们在这儿，沈宁收敛了自己的脾气，没有朝单伯言发火，而是转头回到了卧室。呀，人呢？从厕所出来的单伯言发现沈宁不在了，就去卧室找沈宁。他觉得这电视开跟哪上吵架不乱吗？所以态度上不太好。今天来这么多客人，我说你别这耍脾气啊！我耍脾气不也是因为你吗？我咋了？都你引起来的。我咋了？你说你咋了？好好吃个饭，等一会儿接什么电话？来电话我不接，真有意思。那谁呀？我不认识，我就挂了。不认识当时这不挂，还非上厕所挂了。当时接的时候我不是怕乱吗？你到底吃不吃？我问你。不吃。真不吃啊？不吃。你别给我整这事啊！不吃拉倒啊！两人间的毛病再次激化了。送走了我们，单伯言。Swear I won't forget this. Why do I regret this? In my mind reckless, thoughts are feeling endless. Sitting up, I'm breathless. Anxiety's infectious. I feel so defenseless, betrayed and embarrassed. I hate being open. I hate being broken. I feel like an ocean filled up with emotion. Anger ain't a potion. Rub it on like lotion. I can feel it soaking. Reopen, the scars have awoken. I can't move on till I let go. I feel so lost.Never at home, need to be strong, every breath hold, cause I can't move on till I let go.